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希望您在这里度过一段轻松愉快的时光。今天我们想为您带来以下新闻：王一博香奈儿全球首穿背后的时尚话语权。刷到王一博最新香奈儿大片的时候，我盯着屏幕愣了3秒。那种感觉很难用一句简单的好看来概括，因为这并不是普通意义上的明星时尚大片，也不是简单的穿一件奢侈品牌衣服摆个造型拍张照片，而更像是一种微妙而清晰的信号，一种关于时尚权力结构变化的信号。画面里的王一博站在那里，身上那件菱格纹麂皮大衣在光线下呈现出柔和的哑光质感，既克制又锋利，既安静又存在感极强。那一瞬间你会意识到，这不是穿衣服，而是把香奈新一季想表达的精神穿在了身上。如果只是单纯的一套品牌造型，其实不至于让时尚圈讨论这么久。但这一次不同，王一博穿的是新任创意总监 Matthew Blasey 接手后的首季高级手工坊系列，而且还是全球第一次公开亮相。换句话说，这不是普通系列单品，而是新创意总监时代的开场作品。更关键的是，这件衣服的首穿落在了中国艺人身上，而且是以内地品牌大使身份完成的全球首次曝光。很多细节也因此被无限放大，从大衣本身的菱格纹麂皮工艺，到脖子上低调却极具辨识度的 Coco Crush 珠宝，再到整体造型的层次结构，都迅速成为时尚圈讨论的焦点。有人看完会说，不就是穿一件大牌衣服吗？也有人调侃说，王一博又一次完成了内娱首穿专业户的日常营业。但如果稍微了解时尚产业的运行逻辑，就会明白这件事情背后的含义并没有那么简单。因为在顶级时装品牌的体系里，首穿从来不是随便给的资源，那既是一种认可，也是一种战略安排。它意味着品牌愿意把新系列最重要的第一印象交给某个人，也意味着品牌相信这个人可以把衣服的灵魂表达出来。从这个角度看，这件麂皮大衣背后隐藏的其实是香奈儿对王一博的偏爱，同时也是顶级时尚话语权的一次再次确认。如果要认真拆解这件衣服本身，它的含金量其实非常高。首先要明确的一点是，这并不是普通的香奈儿大衣，而是新任创意总监的开门之作。在 Matthew Blasey 接替 Virginie Viard 之后，整个时尚圈都在关注香奈儿会如何开启新的创意周期。首季高级手工坊系列自然就被看作是品牌新时代的第一段叙事，而王一博身上的这件菱格纹麂皮大衣，恰恰就是这段叙事中的关键单品之一。某种意义上说，它不仅仅是一件衣服，更像是新创意方向的象征。更值得注意的是，这件衣服的全球第一次公开穿着者，并不是欧美超模，也不是巴黎社交圈的名媛，而是来自中国娱乐圈的王一博。对很多长期观察时尚产业的人来说，这样的选择本身就已经说明问题。因为过去很多年里，奢侈品牌新品的首穿几乎总是从欧美艺人或模特开始，然后才逐渐扩散到亚洲市场。但这一次顺序明显发生了变化，香奈儿把全球首公开的机会直接交给了中国艺人，这种选择其实等于向整个行业释放了一个信号：中国市场、中国明星以及中国文化影响力在奢侈品牌未来布局中的重要性正在不断提升。如果进一步拆解这件大衣本身，还会发现它在工艺和设计上也有很多值得讨论的地方。香奈儿最经典的元素之一就是菱格纹行缝工艺。过去这个元素大多出现在粗花呢外套、小羊皮包带或皮革单品上，是品牌视觉识别度极高的一种设计语言。但这一次，
设计团队第一次把菱格纹行缝和麂皮材质结合在一起。麂皮的绒面质感和传统皮革完全不同，它带着一种柔软而低调的哑光效果，视觉上不像皮革那样光滑锋利，却多了一层朦胧的温度。当经典菱格纹落在这种材质上时，图案会显得更加柔和，但线条依然保持清晰。这种看似矛盾的组合，其实正是新创意总监想表达的设计语言，一种复古与现代之间的碰撞。从制作难度来说，这件衣服也并不简单。麂皮比小羊皮更加娇贵，对工艺要求非常高。在行缝过程中，如果针脚稍微处理不好，就很容易在绒面上留下痕迹。为了让菱格纹既保持整齐，又不破坏麂皮表面的质感，手工坊的工匠需要不断调整针脚密度和压力。据说仅仅在打版和定型阶段，这件大衣就反复调整了多次，制作周期比普通香奈儿外套整整多出1周时间。对于高级手工坊系列来说，每一件衣服本身就是手工艺术品，而这样的工艺细节正是奢侈品牌价值的重要组成部分。再看整体造型的搭配，也能发现很多精心设计的层次。王一博在这件大衣里面叠穿了一件深蓝色斜纹软的衬衫，又在最内层搭配黑色高领针织衫。3种材质叠在一起，形成了一种稳定而清晰的结构感，就像一个视觉上的三明治。这种搭配既增加了层次，又不会抢走大衣本身的注意力。脖子上佩戴的 Coco Crush 珠宝则恰好起到了平衡作用，它的金属光泽让整体造型在厚重与轻盈之间找到一个微妙的平衡点。如果换一个人穿同样的衣服，效果可能完全不同。因为很多造型其实并不是单纯依赖服装本身，而是人与衣服之间的关系。王一博的气质本身带着一种清冷和疏离感，他很少做夸张的表情，也不会刻意强调造型存在感。当他站在镜头前时，衣服就自然成为主角，而人只是让衣服活起来的媒介。这种看起来不费力的高级感，其实是很多品牌最看重的气质。说到这里，就不得不提到一个在时尚圈里经常被讨论的标签内与手穿专业户。这个称呼听起来像是粉丝夸张的说法，但如果仔细梳理王一博过去几年的时尚成绩，就会发现这个标签其实并不夸张。在这次麂皮大衣之前，他已经完成了香奈儿6大高级成衣系列的亚洲首穿。从经典斜纹软的外套，到度假系列的印花长裙，再到早秋系列的皮革单品，每一次新系列发布时，很多亚洲媒体都会第一时间关注王一博的造型，因为他往往就是那个最早把新衣服穿出来的人。当然，也有人对此不以为然，认为这只是品牌资源的倾斜。但在时尚产业内部，资源从来不是简单的交换。品牌在选择首穿人选时，最看重的并不是谁的流量最大，而是谁最适合表达衣服的气质。因为首穿不仅仅是曝光，更是一次品牌形象的展示。如果衣服被穿得不对，整个系列的第一印象都会受到影响。从这个角度来看，王一博的气质其实和香奈儿的核心精神有很多契合之处。香奈儿一直强调优雅、独立和经典，而王一博的个人风格恰好带着一种克制的冷静。他很少刻意营造戏剧化效果，也不会用过度夸张的姿态去抢镜。镜头里的他往往只是安静地站在那里，但衣服的质感和线条却会被自然放大。那种带着距离感的氛围，与新创意总监想表达的复古法式气质刚好形成呼应。更重要的一点是，他对时尚的理解似乎并不是简单的穿大牌。很多艺人穿奢侈品牌时，会刻意强调衣服的昂贵或者复杂设计，希望观众一眼就看出这是高定。但王一博的造型通常非常克制，他不会堆叠大量珠宝，
也很少用复杂发型来增加存在感。衣服始终是视觉中心，而人只是让它成立的条件。这种克制其实非常接近香奈儿一直以来强调的优雅精神。因此，在一些业内人士看来，王一博的造型已经不仅仅是明星穿搭，而逐渐成为一种风格样本。甚至有人半开玩笑地说，如果想知道香奈儿下一季的风格趋势，看王一博的造型就能大概猜到。虽然这句话多少有些夸张，但也说明他的时尚表达已经在某种程度上成为品牌形象的一部分。然而，很多人看到的只是现在的成绩，却忽略了他走到这个位置花了多长时间。刚进入时尚圈的那几年，王一博的造型其实也经历过不少争议。那时他的风格还带着明显的韩团偶像影子，发色比较张扬，配饰也比较复杂。很多网友评价说，他的穿搭像是刚从舞台走下来，还没有找到属于自己的时尚语言。这种阶段对很多艺人来说都很常见，因为舞台造型和日常时尚本身就是两套完全不同的系统。舞台需要夸张，需要强烈视觉冲击，而时尚更多强调气质和氛围。当王一博逐渐与香奈儿合作之后，他的造型开始慢慢发生变化。从最早的斜纹软的外套，到后来的皮革西装，再到现在的麂皮大衣，整体风格越来越简洁，也越来越克制。那些曾经被吐槽过的夸张元素逐渐减少，取而代之的是更清晰的线条和更稳定的气质。有人说，是香奈成就了他在时尚圈的位置。但如果换一个角度来看，其实他也在反过来影响品牌在中国市场的形象。过去很多中国消费者提到香奈儿时，脑海里浮现的往往是成熟女性的优雅形象，甚至带着一点距离感。但当王一博开始频繁穿着香奈儿出现在公众视野里时，很多年轻人第一次意识到，这个品牌其实也可以非常年轻，也可以有态度，甚至可以成为日常生活的一部分。这种变化并不是简单的商业推广，而是一种文化转换。王一博把一个原本带着高冷标签的奢侈品牌重新带入年轻人的视野，让更多人开始主动了解香奈儿背后的工艺和历史。当观众在看完大片后去搜索麂皮工艺或者 Matthew Blazy 的设计理念时，其实就是流量产生正向价值的体现。时尚不再只是价格和标签，而是设计、文化和审美的综合表达。很多人也因此开始重新思考一个问题：时尚感究竟是天生的，还是后天培养的？过去很多人相信时尚是一种与生俱来的天赋，有些人天生就知道怎么穿衣服。但从王一博这些年的变化来看，审美似乎更像是一种不断修正和选择的过程。他并不是一开始就完美，也曾经尝试过不太成功的造型，但他愿意不断调整，慢慢找到最适合自己的表达方式。这种过程其实比天生时尚感更值得讨论，因为它说明时尚并不是遥不可及的天赋，而是一种可以被训练的能力。当一个人逐渐理解自己的气质，也逐渐理解衣服背后的文化时，风格就会自然形成。而王一博这些年最大的变化，或许正是在这种持续的探索中建立起了稳定的个人风格。所以当这件麂皮大衣出现在镜头里时，它不仅仅是一件新系列单品，更像是一个阶段的总结。它代表的不只是一次首穿机会，也代表一个艺人从流量偶像走向时尚标杆的过程。这个过程并不是突然发生的，而是在一次次造型尝试、一次次品牌合作中逐渐形成的。从更宏观的角度来看，这次香奈儿首穿事件其实也反映了内娱时尚格局的变化。过去很多年里，流量往往是品牌选择合作对象的首要标准。明星为品牌带来话题和曝光，品牌则提供服装和资源，这种交换关系非常直接。
但现在越来越多品牌开始重视另一件事：艺人是否真正理解品牌精神。因为在社交媒体时代，观众对时尚的认知已经不再停留在标签层面，他们更愿意看到真实的风格表达。在这样的背景下，那些能够把品牌文化和个人气质结合起来的艺人，才会真正拥有持续的时尚价值。王一博之所以能够频繁成为首穿人选，某种程度上正是因为他能够把香奈儿的复古优雅与东方气质结合在一起。当经典元素被重新诠释时，品牌也获得了新的生命力。当然，也有人会说这只是运气，毕竟在娱乐圈里，很多机会看起来都像是偶然发生。但仔细想想就会发现，所谓的运气往往只会落在那些长期准备的人身上。如果没有这些年对风格的不断尝试，如果没有逐渐稳定的审美体系，那么即使机会摆在面前，也很难真正抓住。因此，当王一博站在镜头前，成为第一个穿上这件麂皮大衣的人时，那一刻其实已经不仅仅属于他个人，他同时也象征着中国艺人在全球时尚体系中的位置变化。从最初的跟随者，到逐渐成为品牌叙事的一部分，这种变化正在慢慢发生。而时尚本身也在提醒我们一件事：真正的高级从来不是价格标签，也不是资源多少，而是一种自然的表达。当一个人能够让衣服看起来像是自己的一部分时，那种不费力的优雅才会真正成立。王一博用这件麂皮大衣完成的，也许正是这样一种表达，一种看似安静却足够有力量的时尚态度。感谢观看视频。如果您觉得这条新闻对您有帮助，请记得点赞、评论并订阅频道。祝您生活充满正能量。再见，我们下个视频见。